笑看印油。一、研究动机。酱油的酿造自诩为关键步骤，酱油品质质量与自诩的目的是为了产生大量分解蛋白质及淀粉的酵素使原料分解，而酱油劳发酵过程中豆曲扮演的角色主要是霉菌生长作用或是酵素作用。酿造酱油风味佳且不含有害物质，但是在制作上需要耗费很长的时间，也必须有较大的空间来制作，且在制取时必须控制好温度及湿度，否则温度太高会导致烧虚现象。为了避免这些事情的发生，我们使用直接添加酵素代替制取程序，是否能缩短酿造的时间，是否能改善制造酿造酱油时的缺点，能否因缩短酿造时间而提高生产效率，引发我们进行一连串的实验去求证。二、研究目的。一、印油酱油捞下缸黑豆曲扮演的作用，利用不同浓度食盐水条件下探讨种曲生长的状况。二、利用添加单一蛋白质分解酵素及复合酵素进行酵素印油汁制作。三、利用添加单一蛋白质分解酵素及复合酵素制作的酵素印油产品，与市售甲基印油的总氮含量、氨基肽氮含量、氯化钠含量及 pH 值之比较。四、进行酵素印油及市售甲基印油之官能品评。四、研究架构。一、预备实验，模拟印油下缸发酵时食盐含量对酱油种曲之影响。利用酱油种曲与不同浓度食盐水配置至马铃薯液态培养基中，借以了解黑豆曲与下缸发酵中微生物生长的状况。将酱油种曲接种至马铃薯芽菜培养基当中，进行单一聚落分离。分离后的曲种如图二所显示。将图二中所分离后的曲种接种到不含有氯化钠的马铃薯液态培养基当中，进行震荡培养。图三中显示。曲种在此条件下生长良好。将图二中所分离后的曲种接种到含有 8% 氯化钠及 12% 氯化钠的马铃薯液态培养基当中，进行震荡培养。图四和图五中显示，曲种在此条件下受到明显的抑制。二、实验设计。一、添加蛋白质分解酵素来进行酵素印油汁制作。图六、浸泡后的黑豆经高压蒸煮。图七、将煮熟后的黑豆捣碎。图八、将黑豆装入玻璃瓶。图九、将酵素与冷开水混合。图十、将酵素水加入玻璃瓶。图十一、加入粗盐。图十二、封盖密封。图十三、放置恒温箱中。三、实验设计二。添加单一蛋白质分解酵素及复合酵素进行酵素印油汁成品制作，并和市售印油产品成分比较。图14、酵素印油与市售甲基印油汁氨基肽氮含量比较。由图中显示，复合酵素印油汁氨基肽氮含量为最高。图15、酵素印油与市售甲基印油汁总氮含量比较。由图中显示，复合酵素印油汁总氮含量为最高。四、进行酵素印油汁市售甲基印油的官能品评，将单一酵素印油、复合酵素印油及市售甲基印油进行官能品评，以水煮梅花猪肉片沾印油样品使用，针对印油之颜色、香味、味道及整体喜好性，以九分制进行评分。六、结论。一、有实验证实酱油劳中的食盐对酱油种曲有明显的抑制。黑豆曲下缸的真正目的是利用黑豆曲内所含的大量酵素溶出，将黑豆的蛋白质分解成氨基酸。二、利用添加单一蛋白质酵素及复合酵素进行酵素印油的制作，而酵素添加总氮含量皆可达甲基印油的水准。由此实验发现，不经过制取程序而直接添加酵素，即可提高产品总氮含量，使印油品质提升，不需经过制取程序，大幅缩短印油酿造的时间。
三、添加复合酵素的酵素应油成品的总单含量及氨基带单含量为最高，添加单一酵素酿造的应油其总单含量及氨基带单含量皆与市售甲基应油含量相近，氯化钠含量及 pH 值皆符合 CNS 国家标准规范。四、将单一酵素应油、复合酵素应油及市售甲基应油进行官能品评，结果发现在味道及整体喜好性的分数为复合酵素应油大于单一酵素应油大于市售甲基应油，至于香气方面，复合酵素应油则与市售甲基应油相近，酵素应油之颜色较市售应油浅，在其他方面皆与市售甲基应油相近或更加。